就背上了私生女的标签，从被小 S 说很假，你看侯佩岑，她真的很假哎，到如今彻底撕掉周杰伦前女友的标签，这侯佩岑到底有多么优秀呢？但是这个侯佩岑那张永远微笑得体的面具背后呢，其实藏着上一代恩怨留下的伤痕，而带给他这一切的呢，就是他的妈妈林月云。这个林月云呢，是上世纪70年代这个中国台湾著名的闽南语花旦，她的人生信条呢，可能就是防火防盗防闺蜜这句话的反面教材，因为她呢专挑闺蜜的老公下手。第一次呢是和闺蜜郭美纯的丈夫林月云呢，当时明知对方已经有家室了，依然是心甘情愿的做起了他的地下情人。这几月之后呢，她怀孕了，并铁了心呢要把这孩子生下来。这侯世宏呢承诺会尽快离婚啊，但是遭到最亲近两人背叛的郭美纯呢，态度是极其坚决啊，我就是不离，硬生生拖着，就是不让这个林月云得逞。眼看是转正无望了，侯世宏呢为了安抚林月云啊，就带她去这个朋友家打麻将解闷儿。结果呢就在这个麻将桌上，林月云呢认识了她的第二个闺蜜豪门千金蔡桂照，以及她的下一个猎物蔡桂照的丈夫富商邱家雄。1977年呢，林月云生下了侯佩岑啊，在女儿5岁那年呢，她看清楚了这个侯世宏这边是彻底没有指望了，于是呢她果断分手，无缝衔接，成了第二个闺蜜老公邱家雄的情人。从此呢，侯佩岑的人生啊就成了一场寄人篱下的豪门求生记。虽然说邱家雄对她是视如己出啊，给了她最顶级的物质生活，送她出国留学，但是她的母亲林月云呢，为了保住这份高质量的供养，对侯佩岑啊进行了看成是地狱级的严苛教育。她的人生呢被母亲啊用一套密不透风的规矩是彻底锁死。接电话呢，第一句必须是你好，我是侯佩岑，否则就是一巴掌上去。晚上10点之前呢必须回家。有一次啊，她11点还没有睡啊，只是反问了母亲一句，你不也没睡吗？林月云直接拔出了一杯热牛奶泼了她脸上。她要求女儿必须对所有人都是笑脸相迎，不能有任何自己的情绪。有一次这个侯佩岑啊，因为和这个小朋友呢抢玩具啊，被母亲罚跪了整整1个下午。在家里呢，她不能有自己的情绪，不能有自己的想法，她现在的唯一价值就是扮演一个乖巧懂事永远微笑的完美女儿，用自己的这份完美去讨好邱家雄，去维系母亲这段见不得光的关系。在那个寄人篱下随时都可能失去一切的环境里，侯佩岑呢不得不学会察言观色，学会了将自己所有的真实情绪都隐藏在那张永远得体的笑脸之下。讨好呢不是她的选择，而她唯一的生存之道。但也正是这份讨好，恰恰是侯佩岑在人际关系中最强大的武器。这也解释了为什么那么多和她合作过的明星，无论男女啊，都对她是赞不绝口。她的高情商呢体现在一种极致的利他性，在和任何人交流的时候呢，她都能够精准的捕捉到对方的优点，并给予最真诚的赞美。她就像是一面哈哈镜，能够将别人的优点无限的放大，让每一个和她对话的人都能感觉自己就是主角。早年呢，她连线采访潘玮柏啊，这潘玮柏呢只是例行公事的宣传自己的新专辑，而侯佩岑呢却能够瞬间化成小迷妹。那一刻呀，屏幕里的潘玮柏笑的是合不拢嘴。她从不展现自己的攻击性，她永远提供着最顶级的情绪价值。和一个这样的女人在一起啊，你不需要去面对任何的挑战和质疑，你只需要安安心心的享受被崇拜、被肯定、被理解的舒适感。这对于一个习惯了在舞台上与全世界为敌的天王而言，是一种致命的诱惑。原本啊，林月云呢给女儿规划好了未来的路线，名校毕业当上主播啊，混迹名流圈，最后呢乖乖加入真正的豪门，当上豪门阔太，把自己母亲这一辈子偷来的时光呢都变成真的。而他人生中唯一一次也是最大的一次叛逆，就是爱上那个不符合母亲所有豪门标准的男人周杰伦。而这段恋情呢，从一开始啊就充满了巨大的压力，因为当时的周杰伦啊还有一个大家都默认的绯闻女友唱跳天后蔡依林。周后恋的曝光呢，直接导致了双 G 恋的破裂，一时间呢，侯佩岑成了无数 CP 粉眼中陷入别人感情的第三者。媒体的围追堵截啊，粉丝的谩骂攻击，再加上周杰伦那天王巨星的身份所带来的无处不在的监视，让这段本就很难的爱情呢，最终还是走向了终结。在和周杰伦分手之后呢，侯佩岑呢又重新做回了那个完美的家教女孩，她嫁给了门当户对的富商，生了2个女儿，将自己的生活呢经营的是波澜不惊。如今的侯佩岑啊，早已嫁为人妇，有了自己的家庭，她依然是那个在镜头前永远得体、永远微笑的完美女人。她把自己呢活成了母亲最想要的那个样子。我们或许无法评判她的人生到底是成功还是悲哀，但我们必须得承认，她用一种近乎自虐的方式，把一首烂到不能再烂的原生家庭牌达到了自己能力范围内的最好。她的故事呢，像是一面镜子，照出了所有传统家庭里那种以爱为名的最令人窒息的控制。只是有的人呢挣脱了，有的人呢选择了把那身枷锁变成了自己的铠甲。